这个小东西呀，它就非常神奇，非常厉害了。这是一套便携式机轮螺丝刀小组合，里边带了8个各种形状螺丝刀劈头，各种形状螺丝都可以拧。这个位置是一个加长杆，用的时候把它往外一拿，放在这个位置一吸就完事儿。用劈头的时候，用它这样往外一顶。劈头材质是 S2 钢的，非常结实，非常硬。这个位置可以调节机轮反正转，往右拧往左松螺丝，往左拧往右紧螺丝。来，咱们看一下效果。它用起来啊非常省力，太轻松了。不用的时候给它往盒里一装，这边可以挂在腰上，太好了。